这前一段时间啊，网上很多人都在说那伊朗买中国的装备了啊。我记得最初啊说的是伊朗买歼4C啊，买了400架。我记得我还专门做了一期节目，我说那不可能，你现在买歼4C有什么用？就算那伊朗是能付得起现金，这中国呢把那歼4C一窝蜂的全开到伊朗交货，那么伊朗在短期之内也形不成空中优势啊。为什么呢？因为那飞行员他不得学吗？开飞机这事儿呢，它跟开汽车不一样，那按钮多了，不是进座舱一脚油门就起飞了，没那么简单。所以呢，我还专门做了一期节目，说这事儿呢可能不真。哎，你看我这一做完节目之后，那很多人呢就不再提这个事儿了。但是没过几天，国外有一账号叫什么中东之眼，就有鼻子有眼的说了，现在伊朗啊已经装备了中国的红旗9B了，而且是大量装备。好了，你看着吧，等到以色列再来打伊朗，恐怕形势就要逆转。哎，你看此番言论一出，哎呦，这几天又是轩然大波，到处就是评论。好家伙，伊朗用他那石油换红旗9B导弹了，哎，这一次牛逼大了，就等着下来看热闹吧。哎，你看，这就是咱们中国人的吃瓜嘴脸，看出殡的不嫌殡大，你看别人打下不过瘾，干什么事都得给咱自己联系上。哎，结果呢，这昨天这边熊猫澄清了啊，我们是大国，不可能给交战国售卖武器啊！你想，人家这双方在打架，那你给人递刀子，你不有碍世界和平吗？所以这种事我们不干啊，除非是你们战争结束了，那时候你们出于和平或者自卫的目的啊，我们可以卖给你们武器。所以呢，我们没有向伊朗出售什么红旗9B。你看，这直接官宣了。所以，伊朗现在得到大量的红旗9B防空导弹这事儿啊，大概率不真。你看，讲到这儿，很多人都泄气了，说：“哎呀，这个伊朗怎么啊，还是没有得到防空力量啊？这下面如果打起来，那都不精彩了呀？到底卖没有呢？啊，是不是咱怕得罪以色列，怕得罪美国，然后不敢提啊？”哎，你看这评论区，很多人都在猜啊。首先说一点啊，咱不存在说怕谁啊，怕得罪谁。你说那以色列啊，在中东啊小霸王，横着走，没人敢惹。但是在咱这面前，咱还真不怵他，所以不存在说咱因为害怕不卖红旗9B啊，或者是卖完之后不承认。其实这个事儿啊很好理解，就是呢战争啊是解决问题的最后手段。如果有其他手段啊解决问题，比如说利益的不平衡啊，那就不会选择战争。因为一旦打起来啊，双方都会受到损失啊。我为什么要这么说呢？你看有一逻辑，就是前一段时间啊，我说的前一段时间大约是15天前，那乌克兰那边说了，那美国和那北约援助给他们的弹药被扣到波兰了。这个消息啊，在7月2号的《纽约时报》上啊给爆出来了。然后呢，小泽就哭丧着脸，就向全世界哭诉，但是也没人搭理他。哎，到了7月3日。就是《纽约时报》报道之后，第2天，啊，美国总统特朗普与俄罗斯总统普京进行了长达1个小时的电话，讨论了俄乌冲突、中东局势、美俄双边关系等议题。特朗普在会谈后表示没有任何进展，对结果不满意。但是呢，俄罗斯总统助理乌沙科夫称，啊，这次对话坦诚有建设性。而且7月6日凌晨，俄罗斯外交部发言人扎哈罗娃表示，目前俄美新一轮谈判的具体日期尚未明确，不过双方持续就包括消除彼此间的刺激因素等问题保持接触。以上内容说人话，就是特朗普在打完这顿电话之后表示很不满意，但是呢，俄罗斯方面认为感觉还不错，表示以后可以接着再谈。哎，您看到了吗？这就是国际上那些大国的做事方式。那乌克兰的军援说停就停了，为什么停？那就是为这回的电话会议做筹码的。开会前先给俄罗斯送一礼，说你看这小子的军援我给停了，哎，我有诚意吧？所以说你开个价，你看就是这么谈判的。小弟或者棋子就是用来做交易的，那国际上就这么残酷。不过从这一点啊，可以看到一个问题。就是现在美国的做事方式和去年不一样啊，甚至和年初也不一样。你看他去年
或者今年年初，那美国想跟人谈判了，那怎么办？哎，我得先威胁你，先得揍你一顿，或者是把航母开到你们家门口，就先给你们一些压力啊，然后咱们再谈啊，这叫盛气凌人。你如果要是不给我好好谈，我怎么着你？是这个样子的态度。我想经常看的国际新闻的啊，大家都有这种感觉。但是这回他不一样了，那特朗普是先把那小泽的军援给停了，然后再找那俄罗斯谈。你看这风格不对啊，这只能说明一件事，这回的美国找着俄罗斯谈的内容啊，美国很上心，认为很重要，所以在谈判之前先给对方送一礼啊。你看这就暴露心态了。你说这美国找着俄罗斯说的是什么事儿呢？美国这么上心，尤其是那特朗普那么上心，难道是美元美债？肯定不是啊，因为你找人谈，那人得能帮到你，如果那人他帮不到你，就算是你再重要的事儿，你也不可能找他，对不对？哎，这俄罗斯能帮美国什么呢？只有一件事情是美国既重要，而且俄罗斯还能帮得上的事儿，那就是伊朗。那我估计啊，那是这么谈的。老特跟他大弟打电话，就说啊，金哥，这么长时间没见，你越发的精壮了啊。就听那金子说，老特啊，你别给我套词啊，有事说，没事我可撂了啊。那老特一听，那金子来者不善，就说道，我大弟啊，小泽那军盐我给他扣在波兰了。说实话，他那事儿我管了3年了，这小子就是扶不起大斗，所以呢，他的事儿以后我不想管了。这大弟一听，双眼放光，说道：“此话当真？”老特就说了：“肯定是真的。不过呢，我不管小泽，我得管中东啊。所以下一步伊朗上面的问题，希望你也能高抬贵手。”就听那大弟在对面沉吟良久，说道：“你是想用那小吴换那伊朗啊？你这生意做的也太精了吧？那伊朗要是没了，那中东不是全是你的吗？”就听那老特呵呵一笑，哎，我说金哥，你也别管我是赔是赚，我就得拿下伊朗。你要同意这笔买卖，那咱就做；你要是不同意，那叙利亚就是前车之鉴，你1分钱你都得不到。那说到这儿呢，大弟也沉默了，但是眼前突然一亮，说道：“这阿朗以前确实是我的势力范围。当年伊斯兰革命之后，虽然他们嘴上说的是不要东方，也不要西方，但是明显他们是不要西方，在武器上和战略上是和我在一起的。但是说实话，这小弟现在我管不了了。为什么呢？他感觉我现在不行了。我前几天看那抖音说，他们打算从那熊猫家买400架歼4C，重新打造空中力量。这2天呢，那我刷到的是他们还用廉价的石油换取了熊猫家的红旗9B。你这样一来，这小弟我就管不了了。这老特一听就笑了，那抖音上报告大帅的事儿你也敢听吗？熊猫卖给他400架歼4C，那可能吗？那阿朗家有那么多飞行员吗？就算有，他们也未必会开那歼4C。那红旗9B吧倒有可能，但是这消息呢，我们还得再确认。但是今天我给你说的这事儿和那红旗9B、歼4C没关系，我需要的就是你一态度。有朝一日我们和这伊朗打起来，你别下场。这话说到这儿，对面的大弟无奈的笑了笑，呵呵。我说特哥，你做了一辈子的生意了，有一句话你得听说过，客户就是上帝。以前我客户多的时候我不在乎，但是拜你所赐，我现在的客户就剩1个了。你说这一位上帝对我是很重要的，您说他要提出一些需求来，那我不能不满足啊。那比如说我那客户打我这儿买了一船石油，但是前提是那阿朗还得罩着。你说我这事儿管不管啊？我要敢说个不字儿，那阿朗的便宜石油可能就会卖给他，去换他妈的什么红旗9B，我那客户不就流失了吗？靠，一会儿歼4C，一会儿红旗9B，你以为只是你的压力？他妈的我压力更大。所以特哥，您得理解我。这老特听到这儿，我靠，汗都下来了。
我去，这客户他妈太阴险了，这属于借刀杀人呢。于是这场谈话不欢而散。随后发生的事情我们就可以看到了。7月5日，欧佩克和非欧佩克产油国决定在8月份日均增产 54.8 万桶石油，打击国际油价。这什么意思呢？就是说呢，客户不要整天盯着呢俄罗斯的油，这其他国家的油更便宜，来吧，大圣收了您的神通吧。这是7月5日发生的事儿。再随后印度宣布并未向阿朗出口红旗酒币我们是一个爱好和平的国家，对交战双方我们不卖武器。大漂亮一看，这客户铁了心了要俄罗斯的油，那怎么办呢？7月7日，美国五角大楼发言人肖恩·帕内尔宣布，根据特朗普总统指示，国防部正在向乌克兰提供更多的防御性武器，美国恢复对乌克兰武器的援助。您听到这儿，如果您是高智商的话就应该明白这伊朗为什么不用买这红旗酒币了，因为这阿朗有俄国人支持，用不着那大客户亲自管。上帝嘛，你管这事儿干什么？惹得一身骚的，对不对？你看这是阿朗的事儿，有人管了。那亚丁湾还有一胡塞呢，那胡塞又干出了什么惊人之举呢？咱们明天再说。好了，感谢各位粉丝们的打赏，我赶快更新。你看这多快不可能好省，更新的快了你就不可能说的长每天说一段挺有意思。不过呢，昨天得到的消息，老爷子身体不舒服我得尽孝道去，所以可能会影响下一步的更新速度，请各位包涵有的粉丝可能就问了，老爷子哪点不舒服？就是老爷子爱运动天热大中午头的非要出去遛弯，结果呢就中暑了，好像现在在医院呢，一会儿我赶快得坐火车走。广州这块的粉丝特别热情，一听说这事儿派车派人的把我给送火车站，顺便还带了包陈皮，说是能治老爷子的病。反正很感谢吧，我尽快更新。